这娃娃亲都被截胡了，我还是觉得少爷跟谷主更为般配。说什么呢？沈大哥和我最配了。我们少庄主和小笛子在天佑城一直都是爱情佳话，郎才女貌，天作之合，看到没？嗯呢。现在。 你可没有机会了，我也希望如此。沈大哥，你看千羽谷主和小橙子都定了终身，那我和你什么时候？哎，花房主来，二龙正好把酒水送过来了，今儿高兴，大伙儿喝个痛快，不醉不归。对对对对对。来，干！干！干！ 笑了，他终于笑了。穆兄，既然你了却心愿，便可安心上路，让我送你一程吧。嗯，你可真是的呀！啊，人来了就好，干嘛还带礼物啊？不是，哎，那个不是，小雨。 哎，兄弟，你误会了，这不是给你的，我知道，我这是给小雨的。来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的兄弟，叫吴晴。你好，你好，这也太贵重了吧？谢谢吴晴大哥。来，不是，千姐，那个回去找个显眼的地方摆好。吴晴兄，送这么贵重的礼物，真是太见外了。一会儿一起喝杯热酒去。 走吧。哎呦！哎呦！